120发炮弹同时落地爆炸，300名士兵被一扫而空，15辆坦克殉爆成火球。美国火力杂志在2018年5月号刊载文章，介绍了美军炮兵战术的发展历程。文章中称，尽管美军拥有优势的航空兵力量，但其陆军对于炮兵力量的建设同样是不遗余力的。美军炮兵在战术、技术上经过漫长发展，同样具备相当实力。其回忆了美军炮兵战士中的很多著名战例，如二战中美国炮兵拥有一项绝活 TOT 战法。TOT 即使同时盘住战术，而且美军在二战中即可做到多个炮兵营协同的 TOT， 这在各交战国中都十分罕见。长期以来，很多人都认为二战中俄国和德国两方是炮兵用的最溜、炮火最为强大的，但美军在这方面完全不落后。美军重炮 TOT 战法的作用显而易见，其几乎是无法预警，也很难躲避的。常规的炮击在第一轮炮弹落下后，敌军有反应的时间进行规避疏散，而同时盘住则不会给敌人机会。瞬间多发炮弹的同时爆炸将会让整个打击区域变成敌军的羞辱场。但这种战术对于炮兵，特别是炮兵军官的操纵指挥能力、前线观察员的水平、通讯设备的可靠息息相关。105榴弹炮TOT 战法在打退敌军集团冲锋的过程中将发挥极大作用。如1944年12月德军阿登反击中，围攻美军防守的突出部南部要的巴斯通，美军炮兵在防守战中发挥了决定性作用。如12月19日上午8点，德军装甲教导师第118装甲掷弹兵团下属的2个加强步兵连共350人，在15辆坦克的掩护下扑向巴斯通南部地区。这次进攻由第118团3营营长斯卡纳少校亲自带领，他挥舞住一把冲锋枪，召唤驻德军士兵在雪地中蹒跚前进，冲进巴斯通。等待德军的不是密集的轻武器射击，也不是反坦克炮和地雷，而是 TOT 战术。因为早已对巴斯通附近的地形地貌进行了勘测，绘制了精密的射击地图，隐蔽在暗处的炮兵观测员很快就召唤了灭性的炮击。6个美军炮兵营共120余门大炮发出了怒吼，在精密计算和完美协同下的 TOT 战术展现了惊人威力。120枚炮弹再一次砸中了德军进攻队列，近乎同时爆炸，德军根本没有任何躲避的时间。就当德军幸存者彻底懵掉的时候，第2轮 TOT 又呼啸而至，参与进攻的德军只剩下少数哀嚎的伤兵，其余全被一扫而空。15辆坦克全部在炮击中发生殉爆，随后变成了耀眼的火球和残骸。带队的斯卡纳少校则再也找不到了，在炮击中荡然无存。2轮炮击不过消耗了20多秒的时间，德军一次看上去凌厉的攻势就彻底被消灭了。实际上，
在整个阿登战役中，德军的宏大攻势之所以处处碰壁，甚至在天气转好、盟军战机恢复行动之前就是如此。一方面是其自身指挥失误，战力下跌；二方面则是美军炮兵的出色表现。